内鬼模式特种兵教学，实战教你特种兵该怎么玩。这把用的是排除法战术，开始做任务的前提下要留意身边的人。在我身边的是58号，结果在大厅释放了烟雾，并且在相差几秒的时间内，连续2名特种兵被淘汰，烟雾消失，58号没有淘汰，说明内鬼不在其中。建议小伙伴们点赞关注，第一时间获得贼猛的战术。在饭桌上甩出自己的视角，首先7、8号3人在大厅，不在场的是1、4、6、9、10，而1号全力怼10号，算1和10号中有一个内鬼，剩下的在4、6、9之中，1号怼10号，那就先投走10号，如果不是就投走1号。结果票数不过一半，接着又召开了紧急干饭局，这次还是一样先投10号走。结果非常明显，10号内鬼一个，1号身份暂时做好，毕竟有人可能玩倒钩战术。其任务又有特种兵淘汰，先不管，此刻的我做完任务，让5号队友保护我去拿武器，以防内鬼过来刀我。接着刚刚6号被淘汰了，那么按照上一局的排除法，4、6、9中又没了，那么就用保守投法，投4打9，一个不留，毕竟枪在手，胜率基本是100%。结果4号是内鬼，4号不是我就打9号，还不是的话就是1号赢了，美鸡鸡。这7号牛逼啊！